四毛，给我也喝一杯呗。可以。喝吧。哇哦！四毛，你整我！活该，铁公鸡还想喝我的东西。衣服没洗好，你等着瞧。真麻烦，买件新的吧。我去，我的钱呢？我就知道是吧？等着瞧吧。四毛，衣服洗好了吗？洗啥？我弄啊。什么？你爸，别激动，这不是给你买了一件吗？哇塞，还是大品牌阿迪达斯的呀！试试怎么样？哎，真不错。哎，这字母大傻逼！哎呦，四毛你，不对，四毛你哪来的钱买的衣服？你能拿我的钱，我当然也能拿你的钱啊！说大路无奈，四毛，我赢，大傻逼来追我啊！站住！给我站住！放年假也不出去玩，天天就知道在家打游戏。Yes, yeah。爸，你是退学了吗？不会走过去了？哎呀，我这不是走不开吗？你过去帮我扔一下啊！看我的吧！嘿！哎呦我的妈！四毛，哎呀，打遍了死灵。秋风吹雪，结果是雪。握住手，相机投影又一年。爸，爸，出来吃饭。等一下。那我也想玩。K.O.爸，我有事跟你说。说呗。你看一下微信。有什么事直接说呗，这么近还发微信。啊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爸，你吃。脑瓜子又嗡嗡的吧？玩游戏喽！泡桶泡面吃。哎呀，小米有事找我。你没空吃，我帮你吃。哎，有了！哎呦我的妈！爸，你有泡我泡面吗？我哪敢啊！连你也不敢。爸，爸，这是不是你干的？我说我不知道，行吗？幸亏。四毛，我回来了。四毛，我去，还在睡觉。平常那么坑我，看我这是怎么整你。我这次必须让四毛知道平常坑我的后果。嘿嘿嘿，我多急一点。肯定有猫腻。爸，心这么大，你干嘛？哎呦我的妈！没事，我洗脸呢。
瓜汁，没看到吗？你这道具也太假了，是不是在喝酒？你妈不是不在吗？我就喝一点，你看，就一点，千万别跟你妈说。没事的吧？我是跟你站对头的，估计你能下定找你配主持。哎呀，死猫真懂事，快去快去。好嘞，我让你喝酒，看我怎么整你。再给你准备一碗辣椒。哎呦我的妈！爸，水饺来了。嗯，哇，吃吃吃。哇，好辣！爸，快喝口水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不是也这么辣？爸，你等我一下。面对疾风吧！爸，哇，这下好点了吧？帅！画画的北北，画画的北北。四毛，你干嘛？吃香蕉啊！吃香蕉，你又当天？顺便试试它分不分离。你慢慢试，我去睡觉了。我用菜刀手机壳整一整吧。我先拨通妈的电话。叮叮叮！四毛，你干嘛？小心刀！给我点零花钱买零食。我哪有钱？钱都给你妈了。再不给的话，下期先都切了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别别别！我说我说，电视后面有10块钱。还有呢？真没有了。行吧，妈你给吧，你给吧。老板，全部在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已经太晚了，别！哎呀，四毛别叫了，烦不烦啊？吵死了！四毛，你干嘛？怎么弄得满地狗粮？刚没给你什么？爸，刚才你是越来越过分了，去房间待着去。爸，给我买个新玩具呗。一点都不听话，还想要新玩具。爸，刚才是因为你。因为我，还谁会推卸责任了？哼，脾气还这么大。喂，不要忘记我，爱你。不要忘记我，是你，只要永远在你身边，你生命多么短暂。不要忘记我，爱你。四毛，对不起，是爸错怪你了。你每次都是这样，你走。再给我多一点时